放我出去，放我出去。周小伟，我认识你，虽然100%放流，但我今天没吃饱，你要付，所以我又游进来啦，又游出去啦。你打我啊，笨蛋。怎么样呢？我又跳出来了，我又站回去了。哎，怎么样怎么样怎么样，我又跳出来了，打我啊，笨蛋。周小伟有我的影片，你居然说拍得像悲剧，你看看我这个可爱的嘴，男人的嘴，骗人的鬼，这篇我要屌打你，希望叔叔伯伯阿姨老铁们给个双击666。